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初见，或许好久不见，一点灵犀惊动尘缘。再见，为何心生怀念？发生在为你落泪之间。两全美景爱火焰，深水同你看，姹紫嫣红开有限。戏本戏头过经验，淘尽酒自言，再续经缘。最不忍忘川，并非长夜，而是破晓前好梦一瞬间。最不能忘却，并非流年，而是回眸的云烟。最不想留恋，并非人间，而是遇见你，划分这世界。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狗熊撒欢，又到了动物交配的季节。这不是我同学吗？哇，优秀学生呢，又是苗栗。天哪，长得又帅，成绩又好。哇，好厉害，好棒啊！怪不得每年都是优秀学生。对。哎，苗大神啊，今天颁奖啊？有他不是很正常吗？正常归正常，难道你不该去送个祝福吗？我们去小剧场围观吧。啊，走啦走啦，嗯。走吧。国语，你呀，还有你啊，国语，我跟你讲国语。我先讲了，真的，真的。苗李同学可以接受一下访问吗？连续3年蝉联培训学院的学生选举，请问你有什么感想呢？校长吗？是轩啊！谢谢学长。听说这一次优秀的学生是有资格免费申请为期2年的出国留学的，请问你申请了吗？没有啊。为什么？这次机会很宝贵啊！难道你不想出国留学深造吗？不想。难道出国留学深造对你一点吸引力都没有吗？比起出国留学，我觉得留在这里的吸引力更大。因为我女朋友了。不好意思，这个。谁呀？谢谢你，苗李同学接受我们的访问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没关系，送给你。你要不要这么高调啊？怎么啦？宣示一下主权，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。
所以说，这就是你和狐狸说过的不好的事情。我和苗里在一起，注定会激发出这股邪力，这就是我们的宿命。那个，我先上楼了。今天恭喜你啊！天气那么热，你病也刚好，回去休息吧。那我回宿舍了。明天见。王兰，王兰，你怎么了？一大早就魂不守舍的，身体又不舒服啊？昨天苗里跟你表白那事儿，全校同学都知道了。真没想到，那比我龙大少都敢。哎，听说他那后宫团都解散了，比我掉分都严重。我先去上课了。哎，你不是应该高兴吗？高兴什么呀？我先走了。这又怎么了？我说错话了吗？我女人心呢？就没有个人给我剧透一下吗？又来参班，不怕被轰出去？你现在可是众矢之的呀，整个学校都传遍了，还敢这么明目张胆？哦。又来蹭课？我找你有点事。进来吧。下一次，不要再让我们相遇了，别让他受宿命之苦了，可以吗？比起出国留学，我觉得留在这里的吸引力更大，因为我女朋友了。多看你几眼不行啊！你不是说宣誓主权吗？那你可以看得仔细一点。周末你有空吗？没空，除非你约我。你又来早啦。因为我重视你啊。哎，对了，你约商场是要干什么？约会逛街不是很正常吗？你难道没有陪女朋友逛过街啊？我没有交过女朋友啊。啊？你不是要逛街吗？走了啦。喂，你干嘛跟我穿一样的？你想多了，只是巧合。我是无所谓了，正所谓撞衫不可怕，谁丑谁尴尬嘛。无聊，赶紧走吧。
手都被你攥出汗了。那就放另一只手啊。贵重物品一定要选新的才知道。反正呀，你怎么说都有理。哎，对了，你这几天是不是心情不好？没有啊。那是身体不舒服吗？还是有什么事情？都没有啊，你就别担心了。对我来说，担心这种事情我早就习惯了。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都不用瞒着我，知道吗？哦，不对吧？反而是你状况比较多。早知道会这样，我就不该来碧溪，不该认识你。反正你现在说什么都晚了，你要对我负责的。去哪儿啊？去哪？你刚拉了我当了半天模特，现在该换你了吗？不着急，狐狸有尾巴，早晚都要露出来。唉，你别叹气吧。当初我也试着把他们分开，你不是不答应吗？你看他们现在这样，我觉得也挺好的。虽然注定没有好结果，但至少当下他们是幸福的。真让人羡慕呢。哎，师兄，你看他们开那车，比我的车还拉风，我们也去开要不要？别胡闹，盯紧点。小唐姐姐，你又要干嘛呀？能不能别每次都动手动脚的呀？你说你成天在我宿舍门口堵我，别人还以为我这个笑话被你拱了呢。再瞎说，我把你的嘴巴永远封起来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？学校电视台录节目，借你用。不是，学校电视台录节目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再说了，我跟你什么关系啊？说借就借。不对，你才是东西呢，还用借字儿？你可不就是个坏东西吗？我才语文学得够好啊，你才是东西呢。别废话，赶紧走。等一下，陶老板，你说你该不会是真的喜欢上我吧？怎么什么事儿都叫上我呢？闭嘴，跟我走。啊，走，你轻一点，走，你放手行不行？跟你走。好累呀，再一下。那个，我口有点渴了，你去帮我买瓶水吧。好吧，你等我一下。嗯。你可能不记得我，但是我可忘不了你。我当然记得你，我也一样忘不了你。哼哼，原来你们早有准备。俗话说得好，再狡猾的狐狸也斗不过好猎手。那就看看你们有什么本事了，你儿！是我来找你的。我想到一个办法，可以将千峰引出来。王兰，
你跟踪我们这么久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你对李公子下手，对苗里下手，是为了得到什么吗？得到什么？王兰，你觉得你什么都知道，可你却什么都不知道。小月老，上次的教训还嫌不够吗？老狐狸，不要兜圈子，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王兰，我是来帮你的。你要知道谁是你的朋友，谁才是你的敌人。帮我？什么意思啊？你接近我和苗里，不就是因为我们身上的邪力吗？那你告诉我，我们身上的邪力到底是什么？我和苗里为什么会这样？跟我走，你就一切都明白了。不知死活！身后！汪兰，早晚有一天，你会后悔的。等等！汪兰，老师，你们这个今天天气很好我们就出来转转，碰巧遇到汪兰了，跟他聊了一下。你们好好玩啊，我们先走了。哎，你不是在这等我的吗？你跑去哪了？我刚刚碰见老师了，就随便聊了几句。先喝水吧。谢谢。那个，我有些累了，我们先回去吧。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每次你约我，下次换我约你了。嗯。走吧。我是来帮你的。你要知道谁是你的朋友，谁才是你的敌人。早晚有一天，你会后悔的。我不明白，他明明可以伤我，反而替我疗伤。小桃，你说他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他要是真想帮你，那怎么会对苗大神图谋不轨啊？他的话怎么能信嘛？可是，他让我想清楚，谁是朋友，谁是敌人。什么敌人朋友的呀？我看他就是想挑拨离间。现在我只能相信他是来者不善，那个老狐狸肯定不安好心。小姐，这些事我们还得找师傅他们商量商量。你先好好休息，我去看看师傅他们怎么样了。师兄啊，今天这事啊，你怎么看啊？我也觉得奇怪，他非但没有伤害汪兰，反而替他疗伤。如果他真的是为了汪兰体内的邪力而来，那个时候他大可以动手。难不成还有隐情啊？师兄，你先躺着，先躺着吧。来，躺着，来逞强啊你！天哪！我什么都没有看见。非礼勿视！师叔，汪兰怎么样了？他在宿舍呢。好像是受了不小的刺激，
所以我想问问今天的事。让你师傅跟你说吧。哦。哎，小桃子。嗯。这段时间，你可要看好汪兰的。好。小桃。师傅，你们受伤了？没什么大碍。那下一步打算怎么办啊？今天失手，下一次他肯定没那么容易再现身了。没达到目的，他还会再回来的。可是翁兰说，千锋不但没有对他动手，反而还救了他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现在还不清楚。看来，千锋的目的没有我们想的那么简单。我就是担心小姐的身体。不用担心，她现在又有千锋给她输送的灵力，暂时不会恶化。回去好好照顾她，有什么情况随时和我说。好。师傅，那个你和皓月师叔没什么事儿吧？能有什么事？哎呀，师傅，我不是那种古板的人，你是知道的，对不对？你想说什么？我是说，我还是可以接受的，只是我觉得皓月师叔不太适合你。你这个小脑袋瓜，整天在琢磨什么？来这边没多久，学坏倒挺快的。没有啦，没有啦。赶紧回去。哦。哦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有件事情想要问你。汪然他最近怎么了？他跟你说什么？怎么了？他应该跟我说什么吗？他最近很怪，小桃也很怪，我总觉得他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，不跟我说。小桃怪，小桃他不怪，他就不是小桃了。你想多了，什么事都没发生。我们今天出去逛街，他一整天都魂不守舍、心不在焉的。啊，你们今天是出去逛街了啊？怪不得小桃一直往哪走。而且还遇到刘云跟皓月老师。他们今天也跟去了？他们两个本来就是怪人嘛，本来就是怪人。他们两个联手，肯定是冲着千锋。没事啊，没事，我先走了啊。狐狸，汪兰，有事吗？我有话要问你。你的行囊很轻，却说去远行。背着一小片梦境和壮阔的心，擦肩而过几个背影，也路过几处风景，走啊走啊曾经，走啊走啊不停。你要在静谧森林，在喧嚣人群，收集着话语繁星，也细数叹息。谁的儿时虽不年轻，是一的当你远行，空荡的行囊里藏下我姓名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长相望，长
向往，走过的，留下的是远方，是远方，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流浪，在流浪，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弯弯行。天光短，长相望，长相望，走过的，留下的是故乡，是故乡，路中央，路中央，在手。